这个地方还挺适合表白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曾舜晞。毕竟跟梁姐不是第一次合作了，那前世合作的不错，那今生肯定也错不到哪去了。跟梁姐拍戏就是很开心，在私底下她会比较偏主导的，但在戏里面我反过来，有这件事情还是蛮有成就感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梁杰。曾舜晞是一个很认真、很努力的演员，尤其是在感情戏方面，帮对方搭戏的时候都是比较专注、比较认真的，用100%的感情去帮对手搭戏吧。反正这部戏很感谢他，比较全情的投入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周子涵。我在剧中饰演的角色是林凯文。林凯文的爱情观，用一句话来形容的话，应该是慢慢的守护，默默的陪伴。谢谢你啊，能被作者当面感谢，是我的荣幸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李凌飞，在剧中饰演姚佳佳。她是一个没有负能量的人，永远就是像一个活力的小太阳一样，去照耀着身边的所有人。你说希望我在你身边，我这不就来了吗？认定你了。感谢这部戏的所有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，感谢导演，感谢我所有的对手戏演员们。这么多天以来，大家一直在一起奋战，很舍不得，希望江湖再见吧。怎么崴脚了？我看看，站住了！哎呦，你幼稚！不是，可以先单膝跪跪，退后，让单膝跪。林深，梁老师，原来早就计划好了，你太快了，太快了！不是，快梁老师，这会儿先别这种小粉锤。你跟我想的不一样，真以为有树在树林里面遮风挡，可以把那些牛弄过来。羊。啊！你这心机也太明显了吧！你假装看不出来吗？哎呀，
怎么还把脚崴了呢？疼不疼啊？我看看。其实这个地方还挺适合求婚。坏了吧，叶世兰，我不想只当你男朋友，还想成为你的未婚夫，好吗？好。我的诚意有点重，你可要接住啦。这趟幸福的列车也曾经大雨滂沱，那一刻风吹。等一下，我们俩还没和好呢，别打算蒙混过关。我哪有，我不过是解放天性，想要亲你而已。亲我也得经过我同意啊，不然就得告你性骚扰了。那你报警抓我吧。那我就报警了。我们边邂逅边追寻确定不想跟我分开了？我确定。你认定我了？认定你了。好巧，我也认定你了。其实这个地方还挺适合求婚的。You are part of my life.原来你早就计划好了，你真是太坏了。叶世兰，我不想只当你男朋友，还想成为你的未婚夫，好不好？好。